可以闻一下看，非常好看啊。梅的好它才好吃，没香味，没香味。就是中辣的就可以了。拌中辣的，受不了啊。可以，你要香辣还是要麻辣的？香辣。香辣，要不要点花椒？吃不了麻啊，可以，那就不给你放花椒啊。好嘞，好嘞。好，这个刚刚拌好的不能马上吃啊，常温放啊，不要放冰箱里，就放桌子上就行了啊。虽然现在温度高，但是也要等它发酵软好之后才好吃啊。不需要放冰箱。不要放冰箱，你把盖子密封盖紧就好了。然后等它软好能吃的时候啊，放半个月左右就可以吃了。现在温度高，它软得快，你放半个月左右。半个月是吧？那肯定要放，不放的话，你现在吃起来就是豆腐的味道啦，你不放的话，现在吃起来就是豆腐味儿，还有这个佐料味，还没有腐乳的香味。这个才能吃。哎，对，差不多。霉豆腐，开胃小菜。下饭菜25一板，经济实惠。对。哎，这是我的广告语。那要不要看一下？好吃的。霉豆腐、猫鱼豆腐。要放半个月，你不放的话，它现在豆腐还没有腐乳的香味嘛，还没软烂呢。它越软越好吃。不臭，不会臭。我们是老豆腐。多少配置就臭了。就是你们把生意做了，身体也锻炼了啊。啊，你看。没有。90后，对。好不好看？好看吧？要不下半身老香了，你闻一下是不是？你等它放软之后啊，你用筷子夹啊，用干净的筷子夹，夹起来它里面软了，你就可以吃了啊。看我的酒都没后跑了，还得搞酒个。可以啊，你可以把你的酒拿来，我给你拌啊。你可以尝一下你的酒拌出来的味道怎么样？这个盖子一定要盖进去啊，然后这个小管子塞进去，然后再把这个白色的红色盖子给它拧紧就好了啊，拧紧常温放就好了。来，给您。